按照我家这边的习俗啊，今天必须吃面条，您吃了吗？我今天吃的啊，是我们东北特有的大冷面，准备一袋冷面，打开包装，打开面饼，咱们油搓一下，锅中加水，水开，咱们下入面条，煮至2分钟到3分钟，捞出，咱们过下凉水待用。这个时候啊，咱们和个冷面汤，倒入蜂蜜冰糖浓缩汁儿，再加入250毫升的凉水，放入咱们煮好的冷面，配菜啊，咱们加入几片西红柿，放入黄瓜丝、香菜段，再放入咱们冷面伴侣辣白菜，再放2个公鸡蛋，撒入点辣椒面，不能吃辣的啊，你再放点辣椒油，能吃辣的啊，你就不用放了。家人们，这一道爽口又解腻的东北大冷面就做好了，喜欢的老铁双击收藏。